大家好，我是来自茶歇中文的 Nathan。 你们知道我住在上海，今天早上在上海天气还不错，但是看看现在的天气，哎呀呀呀呀，你们看见了吗？现在在上海天气真的不太好。在中文里面，我们怎么形容像今天这样的天气？现在我会告诉你五个办法来描述像现在这样的天气。第一个单词是大雨，很简单，我们可以说外面下着大雨，外面下着大雨。第二个单词是暴雨，暴雨的意思就是很大很大的雨，所以我们也可以说外面下着暴雨，外面下着暴雨。第三个单词也和雨有关系，我们说雷雨，雷雨就是英语里面的 thunderstorm， 因为现在我们也有打雷，所以我们可以说外面下着雷雨，外面下着雷雨。第四个单词是一个成语，这个成语是瓢泼大雨，瓢泼大雨的意思就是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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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的雨，所以我们也可以说外面下着瓢泼大雨，外面下着瓢泼大雨。在第五个单词里面，我们要把风也加进来，这也是一个成语，我们说狂风暴雨，狂风暴雨的意思就是现在风也特别大，雨也特别大，我们可以说外面现在狂风暴雨，外面现在狂风暴雨。你学会了吗？我们来复习一下这五个描述现在天气的办法。我们可以说外面下着大雨，外面下着暴雨，很好，外面下着雷雨，非常好，外面下着瓢泼大雨，外面下着瓢泼大雨。最后一个成语，外面狂风暴雨，外面狂风暴雨。希望你学会了一些新的单词，我希望上海的天气会变得越来越好，不过今天大概是不可能了。